辣条，你要什么？河粉。米粉对吧？我问他吃什么？微信，你看你要几个？因为我马上走了。炒饭啊。炒饭。好。加个鸡蛋。12。加个火腿肠。打进去吗？打进去。火腿肠王中王还是淀粉肠？不要淀粉。王中王啊，那就。 少放点油。打进去啊，鸡蛋。打进去。稍等一下。12。我这个多少钱啊？ 准备去金买盛了。对。金买盛在哪里？金买盛红绿灯那里。啊？对的，对的。好了啊。几多就买？啊？几多就买？这里加来。 呀，要有。把那个知道有。河粉对吧？哎，他不吃啊，就炒个。加哪个肠？王中王还是那个淀粉肠？就这个吧。是那个。不要太咸哈，不要太咸。没有扫把哎。有蚂蚁啊。那你吃了掉在那个地上，那肯定蚂蚁多呀。你让蚂蚁闻到甜味过来了。